开始都会有阵阵的降雨出现。不过在周日的时候，在中南部地区还是有局部的午后雷阵雨。那在周一之后，我们就开始逐渐受到画家沙台风的影响。我们预计周一、周二是画家沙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点，在东半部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或者是在高屏的山区降雨的情形都是比较多的，海边的风浪都是蛮大的，而且这个台风它的强度在接近我们的时候，也有可能增强为强烈台风哦，因此对我们的影响是非常剧烈的。那我们也预计，如果路径没有太大的变动之下，我们明天上午这段期间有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在入夜之后，入夜的前后也有可能接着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好，所以也要请大家特别留意未来的我们台风发布的资讯，还有警报的资讯。然后我们先从目前的卫星云图可以看到哦，其实在今天上午这个前面的这个第17号台风米塔减弱为低气压之后，台湾这边大致上是相对云系比较少的空间，但是在中午过后还是有比较明显的对流云系的发展。目前是西半部地区比较容易会出现局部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而画家沙台风第18号台风目前的位置是距离我们的鹅銮鼻东南东方大约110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那持续的往巴士海峡的方向移动。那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周边的环境还是适合它发展，因此它的强度还是会逐渐的增强哦。那它移动的方向到了周一、周二的时候是最接近我们台湾的时候，所以周一、周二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的影响，先做好防台的准备。我们看一下画家沙台风在今天下午2点最新的动态预测图哦，可以看到在我们的今天下午2点的时候是在我们鹅銮鼻东南东方海面上大约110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那它持续的往西北西的方向移动。我们预计在下周一的时候，就是后天的时候，它这之间还会持续的增强，会来到了强烈台风的情形，所以它会在下周一、下周二最接近台湾的这个地方哦，所以因此在这个时候要特别留意它强烈台风的带来的一些风雨的情形，或是海面上的风浪也都是比较大一些。好，那除了第18号台风画家沙之外，第19号台风浣熊，那它目前是距离台北东方大约3500公里远的海面上，它的强度也是发展的蛮好的，目前也是中度台风。那其实目前都可以看到，隐隐约约两个台风都有一点台风远的迹象。好，那这个浣熊台风呢，因为距离我们比较远所以近期以内大致上都还没有受到它的影响。那未来浣熊台风在持续在观察，它可能是在日本东南方的海面这边会有一些徘徊的情形。好，那回到我们台湾的这边的天气，以雷达回波来看到，我们中午过后在西半部地区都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对流发生的情形。那目前其实在桃竹苗或是在台中地区，我们陆陆续续是有发布一些大雷雨即时讯息的。那今天的午后雷阵雨也有可能会持续到傍晚所以也要请大家特别留意，中午过后外出要携带雨具备用。画家沙台风来势汹汹，逐渐靠近台湾，不排除呢将会以强台的姿态来接近台湾。暴风圈的半径呢，恐怕还会达到300公里。而气象署呢预估最快在明天上午要发布海警，晚上就发布陆警。礼拜1到礼拜3的清晨，还得要留意的是致灾性的雨势。另外呢，这个台风呢也挑战的就是风王，所以呢一定要更加留意的是破坏性的强风。在明天上半天这段期间，就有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陆上台风警报也有可能会是在明天晚上夜间这段期间接着发布。画家沙逐渐靠近，威力也持续扩大。目前路径虽没太大变化，但也不排除未来会往北修正。暴风半径可以来到200公里，280公里到300公里所以它的暴风半径应该是有机会涵盖到我们的南台湾地区，然后也可能会为我们东半部地区带来比较大的雨势。不过它的路径还是有偏南偏北一点的情况。让人担心的是，它在最接近台湾时，可能强度会达中台上限，还不排除会变成强台，挑战成为今年的风王。降雨最明显的时间会出现在周1到周3的清晨。
这段期间，主要在我们的东半部地区都可以看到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随着它的靠近，周日会先受外围环流影响，东北部、东部恒春半岛有短暂雨，而下周一到周三清晨最关键，整个东半部、高屏地区恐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致灾性降雨。到了周三后，吹东南风，东半部恒春半岛降雨还会持续。当然，它如果偏北的话，对这个南花莲啊或者花莲地区的影响就会更大。最主要的还是东部地区跟台南以南、高雄、屏东，这个是影响最大的。画家沙暴风圈大，宜花东、高屏5县市最需要戒备。另外，风势也得注意，各地沿海预估8到10级风，据东南部鹅銮鼻沿海还可能超过10级以上。角雨效应的关系，整个台湾海峡都是非常强风的，风速都非常强，那我们都要非常小心。目前处于短暂空档，但随着画家沙逐渐靠近，风雨预估具有破坏性，不能忽视。东森新闻许淑敏、蔡金奇台北报道。画家沙台风的逐渐靠近，这让每一次每逢大雨必淹水的台东市区丰荣路居民们赶紧已经在设防水门跟堆沙包，要备战台风来袭了。另外是往返了绿岛跟兰屿的船班也进行了调整，将会在明天21号的上午进行人员后撤，而22号还有23号则是会全天停驶。台东市区丰荣路巷道内，居民们忙着整理枝条，将植物统统修短。毕竟这里逢水必淹，面对中台画家沙逼近，不免让民众想起上一次的惨痛经验。今天的急降雨已经完全超过我的膝盖了。7月为怕台风过境带来强劲雨势，让居民们苦不堪言。这回担心旧事重演，花了不少钱以水泥垫沟家门口，并且装设防水门，再搭配沙包，防止积水淹进家里。高度是可以，但是你水还是会渗啊，因为你做这个它这个缝隙太多了嘛，你没办法密封效果有限。所以你们还要再用沙袋吗？沙袋也没有用啊。但这些似乎都治标不治本，居民还是希望可以处理排水问题。不止忙着防台，往返绿岛兰屿的船班也受到影响。现在画家沙台风持续靠近，影响台湾，预估最快明天就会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您看到现在其实非常多的游客陆陆续续都在准备搭船，这一艘待会12点半就是要从台东开往这个兰屿的船只。不怕1万就怕万一，兰屿绿岛将在21号上午进行人员后撤，而画家沙最靠近东岸的22号、23号来回船班全天停驶，旅宿业者也受到影响。暑假过后，假日可能大概5成左右。那目前住房率大概2到3成。那因为台风的因素，我们明天中午之前会把游客都撤离出来到台东。不少旅客致电询问天气状况，也有团体客干脆延期，毕竟安全第一。画家沙持续增强，挑战成为今年风王，带来的威胁不容小觑，不得不小心应对。东顺吴玉玲、李汉进、范宇翔台东报道。台风画家沙不断的增强，不排除会成为强台。专家更透露，这个台风很有可能会挑战今年的风王。目前评估在21号的上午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晚上追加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本岛、台东、屏东、恒春、高雄跟台南都有超过了50%被侵袭的几率。画家沙台风持续增强，来势汹汹，不排除成为强台。气象专家更指出，梯级风平均暴风半径可达280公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48公尺，逼近强台的下限，有可能成为今年以来南海以及西北太平洋海域的风王。而画家沙台风的名称是由菲律宾气象部门提供，有快速移动的意思。专家希望风如其名，气象署也预计周日上午就会发布海警，晚间发布陆警。本岛、台东、屏东、恒春、高雄、台南都有超过50%的被侵袭几率。台风外围云系影响下，基隆北海岸、大台北、东北部、东部地区以及金门、马祖有局部短暂阵雨；台东以及东南部地区有零星短暂阵雨，南部地区有局部大雨发生几率。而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兰屿、绿岛沿海以及恒春半岛，周六晚间就要注意有长浪的发生几率。东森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画家沙台风的最新动向，一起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明。周一晚上到周二白天这段期间，是距离我们最近的时候，也是它强度比较强的时候。我们预估这个台风在
接近巴士海峡的时候，有可能来到强烈台风。暴风半径也可能会来到280公里到300公里的暴风半径哦，所以是对我们有比较明显的影响。而未来主要我们在明天上半天这段期间，就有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陆上台风警报也有可能会是在明天晚上夜间这段期间哦接着发布。我们先从今天的卫星云图先来看一下目前的天气状况。好，其实原先第17号台风米塔在今天凌晨2点的时候，已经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目前已经减弱为低气压。而台湾目前正在这个降雨的空档，不过我们今天还是比较容易会有午后短暂的雷阵雨，而包括这个台风第18号台风画家沙，未来移动的路径会通过我们的巴士海峡。我们从画家沙台风的台风预测图可以看到，目前在目前在早上8点的时候，位于我们鹅銮鼻东南东方大约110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会持续的朝西北西方向移动，通过我们巴士海峡。可以看到最接近我们的时间大概会是这是周一早上的8点，可能会在周一的晚上到周二这段期间是最接近我们时间，也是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间。到时候我们都要特别注意强风、豪雨，还有海面上风浪都是比较大的状况。好，那这个整个太平洋上面的洋面，还有另外一个台风是第19号台风浣熊，它距离台北大约东方3500公里的海面上，那暂时还就是对台湾暂时没有直接的影响，因为距离是比较远的。主要我们未来就要 focus 这个台风第18号台风画家沙的路径。我们先看一下今天接下来的降雨的情形哦。今天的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说，其实今天上午大致上是一个多云到可以看到阳光的天气，但是中午过后要留意，可能在西半部地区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雷阵雨。那由于风向受到之前的热带性低气压的外围环流影响可以看到我们目前是一个偏东南风的环境，所以在台东、恒春半岛甚至花莲多少可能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的趋势。而今天的定量降水预测图可以看到，今天白天的部分主要的降雨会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主要在西半部地区或是在宜兰的山区会有比较明显的午后雷阵雨。花东跟恒春半岛不定时会有一些局部的降雨。特别要提醒的是，今天的午后雷阵雨是比较强的，在中南部地区或是在桃园至新竹的山区桃园至苗栗的山区可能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几率所以今天中午外出之后也是要留意天气的变化，携带雨具的备用。而这样的降雨的情形到了今天晚上之后，风向大致上就会逐渐转为偏东风，到时候的降雨可以接到明天或是周一的清晨，在北部宜兰或者是在东半部跟恒春半岛开始会有一些局部的降雨。我们看到周日到周一的清晨可以看到接下来第18号台风画家沙的外围环流就会开始影响到我们的台湾了包括北部地区、宜兰、花莲、台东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一些。好，双台共舞的状况最容易影响台湾的就是画家沙台风，在下周一到周三是最靠近台湾，不排除有可能增强到强台等级。气象署预估最快明天周日会发布海警以及陆警，而今天要慎防午后雷阵雨。